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推荐的菜品叫劳汁菊花，来用心做好菜，吃出健康来。首先看啊，我今天呢是做两道菜啊，一个是拌菊花啊，这儿呢看一下这菊花啊，把这个菊花摘下来，这个要做菜的，这也要做菜，这是热菜啊，菊花腰子啊。把这个凉菜先给它配出来，圆葱先切了，切这个丝儿呢要细一点，黄瓜切成丝儿，这个丝儿呢不宜过细。看啊，把这菊花洗一下，这是我在饭店那工具啊，就是说28、29年前吧，那个时候啊，我在沈阳打工啊，就卖这个菜。说这个菜呢，做法呢比较多，有干炸的，干炸菊花，使用的原材料不是这种啊，是什么样的呢？是这个白色的小朵，这么大小朵啊，那个菊花整朵炸啊，做干炸的。这个也能做干炸啊，也能做干炸，今天我们没想做那个，哎，这样往里一摆，配个劳汁往里头一放就可以了。哎，你看这颜色啊，涂的非常诱人是吧，哎，往那一放。现在呢我们再把这个叶啊再挑一下，这样挑好的啊，这个要过油啊，要过油，属于干炸菜。洗净，洗两遍，把这个菊花的叶子，这个梗给掐下去，往这一摆，摆一卷圈啊，你那个腰子能出多少片，你就摆出多少个菊花叶啊就可以。来，朋友们，咱们看一下啊，我这个猪腰子啊，这一个猪腰子呢，大致就是2两半。去掉腰骚，先把卷圈啊转圈片开，然后再往里头深入一下，哎，这样看啊，这接下来了，这个就不要了，片片一片两片，要大点的啊，跟菊花叶子差不多，四片六片，哎，这样就行。切完以后，里面加上味精、盐、少许酱油。现在呢，把它放顶上，一片一片摆在顶上就可以了。来，朋友们，我们先调这个劳汁啊，这个菜的。两勺白醋，低度的啊，老陈醋，海鲜酱油和大豆酱油，辣鲜露20克啊，再加入白砂糖。25克，这里面加上矿泉水啊，必须这些，里面再少加上一点盐，这些就行，让这个盐和糖化透啊。调这个糊啊，调这个糊，这是1个半级的啊，
也就是说一个全蛋就足够用了啊，我有个多余的蛋黄要放里了啊，加肉油，一两盐，味精，面粉，干淀粉40克吧，不到一两啊，然后把它调成糊状啊，粥糊状。目前这个就是有点干啊，有点干，我再加上一点。好，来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个程度。能淌出一个馅儿来。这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看啊，我要把这个顶上少撒上一点粉啊，不要多。什么粉？面粉。哎，这就可以。现在这个油温呢是60热，啊，就算60。看啊，这样放，加入这个叶儿和这个腰子这两个片儿啊，把这个糊啊上面都挂均了，往里一下就可以。然后呢，看这个程度啊，直接就熟来了，一会儿一起冲炸。温度上来了，我们把这个料下锅再炸一下，不要炸得很脆啊！你要是愿意吃脆，里头就别加腰片啊，你就把这个花叶直接挂上那个糊，下锅一炸，哎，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么摆上。来，朋友们，看看啊，好吃的来了。我们首先呢，把这个汁儿啊，再搁弄一下。现吃，先把这个捞汁啊往里一放，然后呢上下可以拌一下。有的朋友说用不用放点香油？别放啊，咱们吃的是这个花的味道。来，我来一大口，替大伙儿尝尝啊。然后再说这个啊，这个呢里面配猪肝、鱼片，还有这个鸡肉啊，都可以片成片儿往上一放，看一下啊，挑好看的，嚼绿的啊。然后呢，蘸这个汁儿啊，有蘸酱的啊，还有蘸这个沙司的啊，都可以啊，或者蘸点椒盐吃啊，都可以。不蘸还行，为什么？我这里给的口也很足了，是吧？你喜不喜欢这个口？我这口不行，有点大，但没问题。这有酱，蒜蓉酱。这个呢，我替咱们网友尝尝。我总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，我昨天跟我自己打分没有不合格的时候，最低是6。你的这个打88。今天呢？就说这么些，有什么需要呢？网友们啊，在最新视频下方留言，谢谢诸位观看。